一座园子，能听见多少声音。小转眼难中央，华北之大，你方放不得一张平地摊的工作。听见燃烧的血液，听见情的轰鸣，一座园子，能听见多少声音？我听见了不舍与释怀，我听见了花落花开，我听见了离别与重聚，我听见了100多年的一呼一吸。我听见了远方的歌声，我听见了母亲的召唤，听见了旷古的回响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自强，听见过去与未来在这里交织，听见散作满天繁星的奔赴与闪耀，听见游子归家的欢笑与热泪，听见每一个萌发成长的梦想。